上期的正确答案为现在公布中奖名单，获得染色膏和镭射键盘的是，获得灭蚊枪的是，卡其手之小开箱体操现在开始，预备节，伸展运动，小蝌蚪三防音响可以随身携带，防水防摔防尘，嘴花效果也是非常不错的。但是这个音质嘛，对我来说很渣。这100多块钱又防水防摔防尘的，你还想怎样？啊，好吧，当我没说。总的来说，这款小蝌蚪的性价比还是不错的，适合一些喜欢户外运动的朋友。至于它为什么要叫做小蝌蚪呢？这才是我们男人打开的正确方式。全配，这个跳蛋用了那么久了，要不送出去吧？不可以。啊，小蝌蚪啊！考验你们的时候又到了，请问视频中想留下跳蛋的小姐姐，在我们哪一期视频中出现过呢？关注微信公众号卡其手，回复2参与答题，输入正确的选项，刚刚将从中抽取一位幸运儿，送上本期的小蝌蚪音响。中奖名单将在1月29日的视频中公布，持续关注我们，随时送开箱产品哦。关注、点赞、转发、评论、投币。么么哒。